本台消息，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、国务院副总理李岚清昨天致电祝贺中国足球队，贺电说，新闻中国足球队在第十七届世界杯预选赛亚洲区决赛阶段比赛中，以优异的成绩提前两轮取得了参加第十七届世界杯决赛资格，这是你们团结奋斗、顽强拼搏的结果，祖国人民为你们感到骄傲，我代表党中央、国务院向你们表示热烈的祝贺和亲切的慰问，希望你们再接再厉，为我国体育事业做出新的贡献。中国国家足球队昨晚在沈阳以1-0战胜了阿曼队，从而获得了2002年世界杯决赛阶段入场券。请看报道。昨晚19:30，比赛正式开始，共有60,000多观众在沈阳五里河体育场见证了中国足球的历史之战。阿曼队在潮湿的绿茵场上顽强地阻击着平局就可出现的中国队，于根伟在第36分钟时利用郝海东一记巧妙的头球摆渡，在禁区内一脚劲射，将中国队送入世界杯决赛圈。中场哨响后，五里河体育场一片沸腾，中国队在主教练米卢蒂诺维奇的率领下，终于以6战5胜1平76分的出色战绩提前两轮获得了世界杯决赛圈入场券，这也是中国队自1957年以来第七次冲击世界杯，终于取得成功，实现了几代人的夙愿。这是中央台报道的。清正廉洁是我们党一贯的优良传统，是江泽民同志三个代表重要思想在党的作风上的集中体现。刚刚闭幕的党的15届六中全会指出，党的各级组织和领导干部要旗帜鲜明地反对腐败，坚决查处以权谋私案件，严惩腐败分子。请看报道。今天是产开发商望而却步的硬骨头。去年6月，福州市委常委会一致决定彻底改造棚屋区，并把棚屋改造过程中的拆迁、安置、设计、施工和回迁等关键环节作为重要议题列入党委议事内容讨论决定。其中设计方案的选择问题在党委会上产生了很大争议。考虑到经济上要自求平衡，党委会先是选定底层全部建成商铺的环状楼型作为第一方案，可该方案的部分户型东西向不规则，不符合市民的居住习惯。而第二方案虽然商铺面积减少了3万平方米，但居住面积多了1.3万平方米，户型也更趋合理，受到了广大基层党员干部的支持。每次评审或者讨论啊，